要来关心，这是清境高空观景步道，本来长度有1公里2，第二期工程做好势了后，拢总有1公里6，互游客会用的为顶面看羊仔、食草的风光。为10月底开放了后，逐工拢成真侪人来行搭。这一届结合到清境农场、青青草原的套票，普通日180块，啊若是休困日22，互游客会当搁较省钱。羊仔群伫南投的清境观景步道客做伙，模样是真古锥，配上青天白云，对顶悬看落去，又搁宽又搁大的草地，风景是水甲互人真婀娜，省袂少民众来伫佚佗。风景超美，天气超好，很适合大家亲子来观光旅游。风景好啊，气氛佳。这个清境观景步道是全台湾上悬，原本长1.2公里，后来延到1.6公里，但是票价同款维持50块，加长无加介绍。南投县长林明珍就惊一个起，会互游客无想要来，决定集合清境农场，杀出真好康的套票组合。观景步道配上青青草原，平日只要180块，假日是220块，互民众会当一票算到底。1-2个月呀，就已经吸引将近50万人了。那么到年底的话，可能达到300万人哦。还没有来住宿的，没有来这边旅游的，赶快进入到南投县来。县长林明珍嘛欢迎大家趁着这个秋冬旅游补助来南投佚佗，除了会当省钱，阁会当伫旅时来行步道欣赏美景。记者综合报道。